为了宣传公投，民进党全力动员各地区民代在自己的选区挂上看板，要吹出四个不同意票。不过，来看到前民党发言颜若芳的看板被有心人士恶意破坏掉了，还特别刮掉巷头的标语，四个不同意这个不就被挖掉了。颜若芳痛批说，这样的行为实在太可恶，她已经到警察局报案，希望尽快找到破坏者。斗大看板中间破了两个大洞，前民进党发言人颜若芳公投宣传看板竟被人恶意破坏，当然也觉得很愤怒哈。陆续也很多的那个我的支持者，然后也有很多的里民看到，也都觉得说怎么这样子挖，这样子把人家帆布做一个破坏。然后这样是真的很过分，很恶质，满是无奈。毕竟这看板挂上去还不到四天，仔细看看四个不同意的布，还有后面的标语都被刻意挖掉，怀疑这破坏者根本冲着公投来的。今天他是把四个不同意的布挖掉，台湾更有利，后面字也挖掉，再把我们下面的主题三阶找那个三阶的迁移也把它挖掉，真理没办法变得很清楚的时候。他就用这样子破坏遏制的方式来做破坏人家的一个公投的立场或者是帆布。实在气不过，颜若芳在里长陪同下亲赴警局报案，望尽快找出犯案者。而事发地点停车场内的监视器正巧拍下事发经过，画面中显示14号凌晨4点多，犯案者手持利器在看板上来回刮，破坏完随手把利器丢在一旁地上，行径相当大胆嚣张。一位妇女，目击者说有。来回两次，刚好经过，大概隔了快20-30分钟这样子，所以说我希望是说能够调监视器，把这位不法行为的妇人寻找出来。里长喊话要附近里民一同帮忙，紧急杜绝这恶意破坏的行为。记者台北综合报道。